姑娘，姑娘，云为山姑娘，云为山姑娘。山，果然是你。不在房间好好待着，却往宫门大门方向走，所为何事？我想出去。第一次从大牢把你们带出来，你就独自离开，想要闯出去。当时我还以为你只是因为害怕想要逃走。可如今刺客已经找到，风波平息，你还想要出去，到底是为何？我本就不想嫁入宫门，是母亲逼我的。不能放！执任大人，何等里有字？云为山，何登里写这么多字，是想让何登漂流而下，把这些信息传到宫门之外吗？我会试着放几盏河灯。你当宫门人是傻的吗？传出去谁来接应？若是河灯被捞起，里面的信息必定暴露无遗。对，就是要暴露无遗。不是没喝我的茶吗？怎么和江姑娘一样，脑子也傻了呢？我的意思是，主动暴露。你训练过的。我明白了，在遇到暴露身份的危机之前，主动暴露一些并非致命的信息，借以隐藏真正的计划和身份。没错，宫家的人虽然都很聪明，但这是所有人的心理惯性盲区。就像郑小姐主动暴露身份一样，一旦宫门的形成，刺客已经被找到的潜意识，那真正的刺客，你和我，就安全了。陈小姐也许不是自己主动想暴露的，对于吴峰来说，他的死正好只是他们想要的结果。我们任何一个人的死，都只是他们想要的主动暴露而已。万一郑南一他就是那么伟大，就是愿意牺牲自己呢？山势很急，水流很快，傍晚赶紧回来。不，我要往下游走。我明白了，你的目标自始至终都是执刃，并非宫焕宇。而此时此刻，宫门的执刃已经换成公子羽了。公子羽平日里看起来游手好闲，但就我和他短暂的接触来看，他远比别人看起来的要聪明。他一定会顺着江姑娘中毒的线索查到女客院落，也一定会重点调查同样中毒的我。沿河而上，是来这里的必经之路。我要让他觉得他和我是偶遇。你是想让他觉得自己和你是命中注定吧？
这么聪明，怎么才是个痴啊？只不过我获取的所有资料，都是他哥哥宫焕宇的脾气和喜好。这些是我们收集到的宫焕宇的信息。就这些？就这些，尽力了。还有一些无关紧要的信息没有写在上面，比如宫焕宇有一个弟弟叫公子羽。公子羽？有他的资料吗？他是个怎么样的人？他不重要，你把精力都放在宫焕宇身上。宫焕宇是宫门的少主，也就是未来的执刃，在他身上才有你需要的东西。对于公子羽，我几乎是一无所知。公子羽早年丧母，所以性格乖戾，不学无术。长大之后，整日饮酒作乐，贪嗔大起。公子羽和他父亲的感情并不好，他似乎一直得不到他父亲的认可。他父亲几乎把所有的爱和期待，都给了武学和智慧更加出类拔萃的宫焕宇。爹爹，太冷了。这么娇气，不配做我顾宏宇的儿子。你看你的哥哥，他是怎么练功的？所以公子羽就更加自暴自弃。不过，宫焕宇倒是挺疼爱他这个弟弟的。我知道何登里该写什么了。何登是你放的吗？是。云姑娘真是聪明啊，知道如果何登被人发现，一定会朝着上游去追，查找放何登的人，你就故意朝下游跑，绕个远路再回去。可你知不知道这一路上岗哨暗堡到底有多少？你随时可能……不是，我是真的想出去。宇公子，求求你，放我出去。而且宫门中一直有传言，说公子羽并非宫家之子，他的母亲兰夫人在嫁入宫家之前，已经有心上人，日夜思念，总是想着逃出宫门去，最终郁郁而终。父亲，女儿已经出嫁了，他们给的聘礼很多，我想母亲应该不用再辛苦的做那些手艺活，艰难养家了。父亲，我知道你一直遗憾，没能有一个儿子可以光宗耀祖。你总是对我说，一定要嫁个好人家，让镇上的人都看看云家的女儿是好福气的。但爹爹，我没有被执刃大人选上，可能要让您失望。这真的是写给你父亲的？送给他吧。不管你的任务是什么，如果你要离开这个院落，一定务必注意警戒路线。我可以画一份给你，尽量不要走东边那条路。因为神，你最好不要骗我。家父在外经商，经常坐船出海。有一次遇上了海难，就再也没有回来了。今天是家父的忌日，在我们老家有个说法，海上丧命的人
要是看到飘荡的小船，都会想要飞上船看看，是不是家人来接自己了。你父亲不会失望的。这世间怎么会有父亲对自己的女儿失望呢？把脸上的眼泪擦一擦。对不起啊，今天把你伤着了。没事，不要紧。怎么会没事呢？这的确是我的错。我武功这么高强，你别逞强了。我一会儿通知医馆，给你做一下正骨，然后再喝几天舒筋活络的汤药，你的肩膀应该就没事了。多谢雨公子，多谢知恩。还是叫我雨公子比较好。知恩这2个字，我确实不习惯。不喜欢？我是说不习惯。不过，也确实是不喜欢。云姑娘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得送你回去了。抱歉啊，我必须送你回去。可是，你现在是执刃，若是单独和我一起出现，怕是会给公子引来是非。你就这么不想跟我一起出现吗？哎，你别担心，我不怕是非。况且我也是要去别院的。公子为何要去别院？公子为何这样看着我？是不是我刚才说错话了？话倒是没说错，不过云姑娘，你这脸……我的脸怎么了？听说你昨夜也中了毒，满脸红疹，可是今日见你，这面容完好如初，已经恢复了。中毒？怎么会？你没有中毒。我昨夜只是满脸突发红疹，听闻上官姑娘家世代名医，就去问她拿了一些驱毒的药膏，兑水化开喝了1小碗，果然有用。睡了一夜就全消了。你发红疹之前都吃了什么？什么也没吃，就是去上官姑娘那小坐了一会儿，我们还一起喝了茶。昨夜江姑娘也是喝完茶之后就身体不适，去了医馆。大夫查证之后，才被证实中了毒。这茶是江姑娘的。云姑娘，这茶是江姑娘的吗？茶是上官姑娘的家乡茶，我和江姑娘觉得夜深了喝茶睡不着，可上官姑娘还是执意要泡给我们喝。把茶拿出来。我觉得，所有人都在了吗？除了云为山、上官浅2位姑娘，其余的姑娘都在。怎么了？封锁整栋别院，在执刃到来之前，不允许任何人出入。是。执刃要来。是。
执刃来这里符合规矩吗？执刃说的话就是规矩。可是这也太……顾嬷嬷，可是对我的命令有意见了？没有。可是我的小少爷，这也太……云为山姑娘，你怎么和执刃大人在一起？我有一个秘密任务，要交给云为山姑娘帮我完成。跟我来，搜查院落以及每一个房间。是。河灯放好了。好戏马上开场。禀告主人，这些茶叶是在上官浅小姐房间里搜出来的，那些粉末是从宋小姐房间里搜到的，装在这个药瓶里。这是。我要是你，我现在就把这指甲洗干净。站住！洗干净之前，把剩下的刮下来。你不是不想留下证据？找不到证据，宫门人就会一直追查，没完没了。是时候给这件事情做个了结了。怎么了结？给这个东西找个合理的主人。你给我，我知道该放在谁那儿。谁啊？慕斯小姐。小姐，你这是患有喘鸣之机呀。若是有喘症，那绝对不适合长久的待在夏宫内，会加重你的病情的。没有，只是昨夜染了风寒，有些咳嗽罢了。我先歇着，等晚点儿再去为小姐单独会诊。粉末有毒。怎么会？这是我从家里带来的喘鸣之疾的药，不是毒啊！进入宫门之人，都会彻底搜查全身，任何药物都不允许携带。你是把这个小瓶子藏在哪里带进来的？我放在。有点出息。姑娘说是药，不知可否当面服用？可以，当然可以。这颜色不对。怎么？不能喝吗？果然。什么意思？
可惜了这样漂亮的脸蛋，心肠却如此恶毒。带下去，把他送出山谷，请回宋家。是。不是我，你们弄错了，不是我。红色粉末查清了，该验验这些茶叶了。本来我想让上官姑娘亲自服用的，但她本人却不在。有趣。我来试吧。上官姑娘当晚和我们一起喝茶，她自己也喝了，我可以作证。所以，我相信这些茶叶没有问题，而且，确实是上官姑娘治好了我脸上的红疹。让我来吧。等等，既然云为山姑娘说的这么坦荡，那就不用喝了吧。知任大人，这不太好吧？你一碗水得端平吧？这是一碗茶，又不是一碗水。虽然她不用喝了，但是我想审问一下上官姑娘，为何？云姑娘刚刚可能没有注意听，所有进入宫门之人都需要全身搜查，不可携带任何药物或者武器进入山谷。云姑娘刚刚说，昨夜她是吃了上官姑娘的药膏才缓解了红疹，所以我想问一下上官姑娘，她的药膏是从哪里来的？这天色也不早了，我就在这里等吧。上官姑娘应该很快就回来了吧？不然天黑了，可能就回不来了。别动！你是谁？上官浅，新娘。新娘。你不该来这里。我知道。知道还来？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替我诊脉的周大夫说我气带馨香，体质偏寒，湿气郁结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只拿了个白玉令牌。我来这找他是想看看有没有什么别的方子能治一下我这偏寒的体质。你就这么想被执人大人选中？之前想，现在不想了。不想还来？大夫说湿气郁结不利于生育。那你说之前想，现在又不想，这是何意？你应该就是公园指少爷吧？现在的执人公子羽，在我眼里根本不配。最有资格当执任的是宫二先生，宫上爵。你很了解我吗？
上官姑娘，上官姑娘，执刃大人，上官姑娘，这是去了何处？前往医馆。哦，姑娘可有身体不适？前日替我诊脉的周大夫说我气带馨香，湿气郁结，所以只拿到了个白玉令牌。我前去找他是想求个方子，说不定就能拿到金色令牌，被执刃大人选中，成为新娘。上官姑娘，这宫门内地形错综复杂，你是如何找到医馆的？而且，父兄遇害之后，这宫门内高度戒严，你竟然可以一路畅通无阻，有来有回。确实复杂，把我都弄晕了。幸得我遇到一个前去医馆取药的姑娘，我跟在她身后才找对了地方，而且回来的路也好些折腾，天都黑了。小女子不知宫门内规矩，如有任何逾矩之处，还请执刃大人责罚。责罚倒是不必了，不知者无罪，以后多注意就行。不懂的规矩，可以问傅某。这么轻松就过关了，多谢执刃。不过，我倒是有一事想问问上官姑娘。执刃，请问，知无不言。江姑娘和云姑娘昨夜脸上突发红疹，江姑娘更是重度昏迷。云姑娘跟我说，他们都喝了你从家乡带来的酱花茶，所以我想问问上官姑娘。执刃大人是不是想问，这酱花茶是如何带进宫门里的？茶是放在随行嫁妆里，是经过彻底的检查才送回我们房间的。执刃大人如果不放心，可以去问一问负责检查新娘嫁妆的人。而且这茶我也喝了。是的，这一点，云姑娘已经帮你作证了。多谢云姑娘。云姑娘也说要感谢你。云姑娘，此话怎讲？云姑娘要感谢你，是因为她服用了你家祖传的药膏，才迅速消退了红疹。但是，茶叶作为嫁妆，只要被证明无毒无害，当然可以带进宫门。但有两种东西是绝对不可能被允许带入宫门的，那就是药物和武器。药膏作为严格控制的药物，上官姑娘是如何带进来的呢？天生带进来的。那一会儿麻烦上官姑娘把剩下的药膏交给侍卫，让他们带回医馆研究一下。如果真的是无害的良药，那倒也是无妨，只是希望以后不要再犯。但如若这药膏有异，我会再来找上官姑娘。就算是无害的良药，也是宫门的大忌，不可无妨。我说无妨就无妨。小卒卒，多谢执刃大人宽宏大量。
有事啊？你今天当真去了医馆？对。真是去找大夫？那倒不是，体寒气郁本来就是编出来的。我和你一样，在无风的时候就吃了好几个月的药，身体早就调理好了。我去医馆是想找宫元直，没想到歪打正着，碰上了宫上爵。原来你的目标是宫上爵，你还挺聪明。宫家子弟中最难对付的就是宫二。宫门里每个人都难对付，是吗？我看公子羽看你的眼神都是直勾勾的，有把握了吧？有，应该有。你呢？我也有，特别是今天见到宫上爵之后，我觉得我更有把握了。宫上爵看到我这玉佩，虽然什么话都没说，但是我知道，一定勾起了他的好奇心。好奇心就是最大的诱饵，他一定不会放我走的。这玉佩什么来头？对了，下次你再有什么行动，提前告诉我，否则像今天这样，我不知道该怎么照应你。照应我？告诉公子羽我身上有药膏，让他来查我，这叫照应？以我们两个的身份来说，你觉得，在宫门众人眼里，我们俩的关系是亲密无间更好，还是彼此敌对，让所有人觉得我们恨不得将对方杀之而后快更好？敌人的敌人就是盟友。这是在刀尖舔血。这是目前最好的办法，不是吗？我的目标是公子羽，你的目标是宫上爵。要赢得他俩的信任，首先一点，就是得认同他们的敌人，和他们站在一边。宫上爵一直是呼声最高的执刃继承人，而且他对公子羽的身份血脉一直存疑，所以他和公子羽必成水火之势。如果公子羽真的选中了我，宫上爵也把你留了下来，公子羽必定不会放弃新娘这条线索，所以他一定会严查我。同样反过来，宫上爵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所以我和你必须死咬对方，斗得越狠，他俩才越信任我。那就斗吧，姐姐，手下留情。我们有吗？有什么？情。你刚才说要我手下留情，可是我们有吗？云为山，如果最后我们都同时被选中，那接下来的路会很难走。